健康能卤味，吃菜好方便，卤一次可以吃3餐，根本是懒人救星吧！先把准备的蔬菜切一切，今天准备白萝卜、杏鲍菇、木耳、青花菜，放一些你喜欢的根茎叶蔬菜就可以了。全部整理完之后，就是把它们烫熟啦。先下白萝卜、木耳，大约煮10到15分钟之后，先把木耳捞起来。萝卜我会让它再滚个20分钟，比较好吃。接下来制作卤汁，葱姜蒜爆香之后加黑糖，300cc 的无糖酱油，煮滚之后放入方卤包，加水400到600cc，煮滚之后在旁边放凉，再来煮剩余蔬菜，真的非常简单，就像这样，全部放凉之后就可以把卤汁倒进来啦，淹过食材即可，之后就放冰箱4到6小时就可以吃啦，超赞！再也不用怕去外面买卤味吃，隔天水肿、体脂、体重全来报道。你看，一次可以做多样蔬菜，纤维丰富，使用无糖酱油，没有加盐，对减脂期的你非常的友善。常备1盒在冰箱，嘴馋就不会乱抓东西吃啦。这一道的灵魂就是万用药膳卤包，还没买的赶快加1吧。